苗栗县长徐耀昌昨天在脸书宣布自己确诊了。徐耀昌表示，因为司机确诊，虽然他自己快筛是阴性，不过人到医院由医生来进一步评估，稍早报告出炉，证实自己确诊。他是立刻结束了在外的行程，并回家隔离。徐耀昌目前有轻微的咳嗽、喉咙痛，但是身体状况大致良好。这几天他将在家办公，也强调县政运作正常，防疫工作照常，都不会受到影响。